各位在准备考四中的同学还有爸爸妈妈大家好，我是雪薇。今天这支影片想和大家聊聊考四中英文科的准备重点。影片会涵盖到第一个，四中考试在英文科的题型是什么，以及它的范围大约是什么。接着可以说是绝对必考的三个文法重点，还有最后考试技巧的小叮咛。那整支影片所提到的重点都已经制作成了一份讲义，如果影片看完之后想要索取这份讲义的话，欢迎到雪薇英文的脸书粉丝专页留言，就可以免费获得。另外在下个礼拜的时候也会针对着四中考试的题型以及范围有一份提供一份免费的模拟试卷供考前模拟用，如果想要索取的话别忘了追踪一下雪薇英文的粉丝专页，就不会错过咯。那我们就从第一个四中考试的英文科题型与范围说起吧。题型的部分呢，请注意，考量到其实要报考四中的同学现在可说是非常非常的多嘛，所以呢为了节省人力物力啊，大约都不会有需要播音设备还有录音设备的听力测验还有口说测验，所以基本上就是纸笔测验。那纸笔测验可以考什么呢？一定就是选择题跟非选题嘛。那非选题不外乎是翻译写作，但是这个都会需要人力物力来进行批改，所以当然啦，四中的考试啊首选就会是选择题啦。那么选择题的考试不外乎会是什么？来，不外乎会是四种考法。第一大题往往都是想要测试同学的单字量，好，能不能够透过字汇的累积去理解一个句子，那么句子里头所挖空格的地方究竟应该填入什么样的单字，这种字汇题。再过来就是想要测试同学文法观念怎么样的文法题，接下来则会有刻漏字，我们要克服一篇短文里头漏掉的单字究竟会是哪一个，这个就已经开始进入到文章阅读的能力哦。而接下来第四个呢，则是一篇短文，或者是它是一个表格的形式，图表的形式，这样来测试我们能不能够看懂英文的文章或者是图表。那这个对于小学的同学来说可能会有一点点不习惯，是因为小学的考试啊很多都还在希望大家可以练习写出一些简单的单字，或者是对于一些发音的部分做测试，所以对于全部都是选择题的题型可能会有一些同学不那么的适应，这也就是为什么会想要提供一份这个模拟试卷让大家可以去做练习嘛。好，那么呢接下来就要讲到的是题型之外范围会是什么，请注意，范围会有可能是从小学五年级到国中的七八甚至八年级都有可能哦，因为四中嘛，它本身就是办这个考试就是希望筛选同学们的程度啊，所以它不会只有考你小学范围的英文啊，常常都是会考到七年级甚至再狠一点就是到八年级的范围哦。而这也就是为什么去考的同学往往会觉得考试好难哦，那是因为可能有很多的题目是本来你就还没有学到过的啊。如果没有在小学的时候超前部署去学一些国一国二的东西的话呢，难免都会觉得四中的考试是比较困难的。接着我们就要来谈谈出题频率超级高的第一名文法重点是动词的时态，因为呢英文很大的一个特色与中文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一个动作如果不是发生在现在而发生于过去或者未来，它的写法要不一样，对不对啊？那所以呢尤其喜欢啊，又喜欢考的是动作如果发生于过去的话，那你应该要把这个动词写成过去式的样子。所以呢就很有可能我们来举个例吧，请看现在这个句子， I was sad
yesterday。 那考题呢可能会把 was 的地方挖空格，也可能会把 yesterday 的地方挖空格。那不管挖了哪一个空格，都要能够从句子里的线索去判断，哦，我是昨天觉得很难过，所以不可以讲 I am， 要讲 I was。 再来一个例子吧。The rabbits were still little 6 years ago. 一样，红字的地方都有可能是考题挖空格的地方。那我们看到是六年前，一样是过去的动作。所以这个时候，你看 the rabbits 就不能讲 are， 要讲 were 咯。再来。My family didn't travel to any country last year. 好，我的家人在去年的时候都没有去任何国家旅行，因为 COVID-19 的关系，对不对？ 好，那这边呢，我们看到啦，句子里头 last year 出现，那就很有可能在 didn't travel 的地方挖一个空格，让你去做选择。诶，有没有看到是去年的事？记得否定的 don't travel 要改成过去式的 didn't travel。 接着给大家一个考题试试看吧，来考考自己很简单的一题。 My dad drove me to school A, B, C, D， 选哪一个啊？好，都有背过吗？开车送我去学校，开车英文怎么说？ drive。 可是呢，它现在变成了 drove。 诶， drive 跟 drove 什么关系？ drove 是 drive 的过去式嘛，所以你用的过去式代表开车送我上学是发生于过去的事，那么 A, B, C, D 当然是 C 才可以代表过去的时间嘛。这就是第一个几乎可以说是必考的文法重点啦。接下来第二个则是名词的单数与复数型的变化哟，以及对应的搭配是什么意思，就是它跟主词之间的对应啦。因为这个也是中文里头，对不对？我一根香蕉三根香蕉都叫香蕉，可是英文却不是。哎，好，来考考自己。比方说来看一个例子， Snow has many students。 哦，雪薇有很多，诶，很多就不止一个。 student 做什么复数型的变化，怎么样从一个变成多个呢？在字尾加上 s， 对吧？好，再来一个例子哦。 After the race, Holland drank much water。 好，那 race 这个字认识吗？叫做赛跑。在赛跑之后呢， Holland 啊，他就喝了什么？诶，很多的水。可是为什么不是 many？ 在这句话当中应该使用的是 much 呢？因为都学过吗？ water 是液体，液体是没有一个数的准则的，它只有可能就是被容器装起来的时候才有可能去数，否则水它在任何的容器中就有不同的形状，所以它没有办法去算你到底是要一根水还是一条水都不可能嘛。所以这个时候在英文当中啊，我们在形容数量很多的时候，一旦是形容这种没办法数的名词，就不能用 money 来表对不起，就不能用 many 来表示很多，要用 much 咯。 much water 很多的水。好，接下来再一个例子， I ate 3 peaches last week。 好，我上周吃掉了三颗什么叫 peach？ 桃子。好，那一样 peach 现在它水果，水果都是可以数的，好的，一个一个的。那么这个时候既然不止一颗，我们把它加上 es 做复数型的变化。再来一个例子， I had little time to do my homework。 哦，请问什么叫 little time 吗？不是小时间哦，但你要这么想也可以啦。时间呢， 不是分大小，而是分多少，所以注意一下啊，少。诶，可是你现在要形容时间，时间完全是一个超级抽象的东西，对不对？你看不到，你摸不到，你吃不到，你听不到啊。那时间这么抽象，当然会是不可以数的了。那这个时候如果要表达很少的时间，用哪一个字？用 little。 这个就是名词单复数的一些考题，那考题一样会很有可能出现在红字的哪些地方哦。
给自己一个小题目测试一下，来，请问这一题 How many 空格 do you have? 你要选谁呀？好，选项看完请注意 many 是指可以数的名词的很多，那么 ABCD 谁可以数啊？ A time 时间抽象不可以数， B homework 回家作业这个东西啊，未必是用纸笔写的那种数学习作、国语习作，对不对？现在有各式各样的回家作业耶，常常是要你去，比方爬山之后呢，用照片写心得，或是看书写心得，有各种各样的千奇百怪的回家作业，所以它一样是一个蛮抽象的东西哦，它是不可以数的哟。那 C money 金钱一样啊，在古代时候呢，有的时候是贝壳当金钱呢，那现在呢，只有纸钞和硬币吗？当然不是，可以刷信用卡，甚至可以用手机，对不对？好，所以它一样是一个抽象的观念，不可以数，所以答案当然就是 D books. How many books do you have? 你有多少本书呢？这是第二个必考文法重点哦，名词的单复数。那我们来看第三个是什么吧。第三个是 be 动词与助动词，什么意思啊？来，请大家来看一下例子，比方说我们先读第一个句子， I am 12 years old, so I am not a child anymore. 请问 am 是什么？ am 的意思就是是，对不对？好，那这个在英文当中呢，我们给它一个称呼叫be 动词，是因为 I am 的这个 am 嘛，它其实是做过变化的，它原本叫做 be, 意思就是是。好，那会用在什么？比方说像这个句子里头，我们在 I am 的后面放一个形容词， I'm old, 我很老了，也没有到很老啦，大概有几年那么老， 12 years old, 12年那么老，对不对？那再来呢，像这种 be 动词 I am 的 am 后面也可能像这样放一个什么，放 a child 的这样的名词啊，那否定的时候就 I'm not, 你在 be 动词后面放一个 not,就会变成我并不是了，所以我都12岁了，我已经不是一个小孩了。好，这是 be 动词的用法，你可以在 be 动词后面放个形容词，或者是放个名词。好，但是呢，来，如果说我们来看第二个句子， Are you hungry now? 先看到这里就好了， hungry 是个形容词没错吧，叫肚子饿的。那我如果想要用问问题的方法问你，你现在饿不饿？那在英文当中 be 动词只要把它放到句子的最前面，就会变成问问题的疑问啦， Are you hungry now? 然后再看第二句， You didn't eat anythingAt all, 请大家注意一下啊，吃饭叫做 eat, 那前面有个 didn't, 请注意哦，那个 did 都知道是过去式吗？它的现在是怎么说？叫做 do, 对不对？好，那这边呢 do 跟 not 合起来变成了 don't, 那 did 跟 not 就可以合起来就是缩写啦，把它变成 didn't。 那如果我想要告诉大家，你呀，就一点东西也没有吃，那么像吃饭这种动作一旦想要否定，就不像我们第一个例句的 be 动词这么简单了，直接在 I am, he is, you are 这种 are, am, is be 动词后面放个 not 就变否定了，没那么简单，它必须要靠 do 这个字来帮助它，所以你要先讲do, 然后讲 not, 再讲出那个动作，所以 do not eat 叫没有吃，但是如果我想要变过去式，就把 do 写成过去式 did not eat。 所以我现在为什么会问你都肚子饿不饿，因为我看你啊，好像都一整天没有吃任何的东西哦。好，所以这就是什么 be 动词跟助动词，所谓助动词是指说因为 you didn't eat anything at all, 这个 did 在英文里头我们称之为帮助动词，因为它有这个 did 你才有办法形成否定的不吃或没吃，所以我们加助动词了。好，再一个例子来请看， Do you need help? 那请问 need help 什么意思啊？
需要帮助的意思。那 need 是一个动作，没错吧？动作呢，如果想要变成刚刚第二句的时候是否定，那现在第三句是问问题的这种疑问的话，还是得靠 do 这个助动词来帮他呢。那他放在他的前面，变成 do you need help。 好，那这就是 be 动词跟什么一般动词啊，也或者是助动词的一些差别了。那这个也会是重点的考题，我们来试一题看看。来，请问这一题，空格 Snow and Holland good teachers，最后打了一个问号，对不对？你觉得这一题要填的答案是 A、B、C 还是 D？ 好，怎么判断？其实非常简单，别忘了我们说 do 是助动词，它的功能，它存在的意义就是什么？帮助动词嘛，就这么简单。好，那请问这句话里面有没有动词 ？Snow and Holland 是两个人哦，是人名名词哦。Good teachers。也是名词，叫好老师，所以没有任何的动作。那你为什么需要助动词？不需要吗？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判断，哦，这个句子是想要问雪薇和蓝浩是好老师吗？是或不是？应该放什么？放 be 动词嘛。好，那放 A 还 B？ Snow and Holland 一加一等于二，复数型，所以要选 are， 应该都会了，对不对？接下来是几个考试技巧小叮咛。第一个，其实我们在影片的开头就讲到啦，四中考试往往不会只有考小学程度的英文哦，所以呢，在考试来讲，很有可能会遇到七年级甚至八年级的字汇或者是文法观念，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呢？就是可以的话呢，就针对七年级的英文，甚至有时候八年级的一些重点文法，先行的加强练习，这样会比较吃香。那再过来第二个就是呢，有些私中会有一点点故意刁难吗？就是他想要把这个考试的鉴别度拉得很高，所以呢，可能会在考试时间内给你超大量的题目作答。所以如果没有想过会有这个情况的同学，可能会非常非常的紧张，想说天哪，我写不完，然后就一直狂写狂写狂写，想说一定要把它写完。结果因为你都在只要求自己写完，却没有去认真的思考这每一题的答案是什么，导致虽然你写完了，却错超多，这样一点用都没有。所以呢，像这样的命题法，很有可能就是老师本来就期待你没有写完，不特别的期待你写完，又或者是呢，要程度真的超级强的同学才写得完。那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呢？很简单，这个时候啊，在我们拿到考卷的时候，稍微看一下，诶，题目的量是多还是少？如果非常的多的话，那就要告诉自己写不完是正常的。那么我们当然还是要加快自己的作答速度，但尤其重要的是，遇到不确定的题目，先做记号，跳过去，不要在某一题或某几题上面一直不断的去想啊，这样会浪费很宝贵的时间，或许其他有很多题你都可以答对的，你却没有时间去答了，所以切记切记。OK， 那其实题数不多也是一样，不确定的题目先跳过，等一下把其他有把握的题目全部写完，拿到分数之后，再回来去想一下那一些自己比较没有把握的题目哦。接下来第三个则是有部分的私校会在考前呢要求这个考生要记得带二 B 铅笔来，那他就是很有可能要请你做画卡，因为在台湾呢，大部分小学的时候我们还没有去画答案卡的经验，往往是升上国中之后才有，所以可能很多小学的同学啊是第一次，或许是考私中的时候第一次接触到答案卡这个东西。那答案卡其实上网我们都可以查到大概长什么样子，其实也就是答案要请你用铅笔在正确的格子里面涂黑呀。那这个就是很多同学第一次的时候，因为比较不熟悉的关系，有的时候会涂错格子，所以建议一下要有个心理准备，可能考试是会要求你用画答案卡的方式作答，因为这样子的话老师算成绩比较快，用
读卡机就可以读出成绩来嘛。啊，那就是要先上网查一下答案卡长什么样子，然后涂黑的时候要注意一下，不要涂到格子的外面去，而更重要的就是不要涂错题号了，要细心一点哦。好，那么再过来呢，就是我们最后的结语啦。其实不管各位在看影片的您是要考四中还是没有要考四中，从小学生到国中英文呢，请注意，通常如果不是四中啦，如果是公立的国中的话，往往国一的英文都还算蛮简单的，从国二开始才会进入更多比较复杂的文法观念，但私中的话往往从国一开始就变难了。而国中是我们在台湾学英文的一个蛮重要的打基础时期，几乎会把英文所有的重点文法从头到尾学一遍，所以呢不管有没有考私中，都希望各位同学可以从我们圆圈圈的最左边开始，对英文有一个喜爱就是它是一个很棒的让你认识世界沟通的一个工具，然后呢接着往右上去看，持续的累积，对语言而言一定是要持续的累积才会越来越厉害哦。接下来如果有什么问题啊，想办法找老师问同学去厘清你的疑问，那么你在考试当中自然可以得到高分，会增强你的成就感，你会更喜欢英文，形成一个正向的学习循环。好，那么最后呢，我们就是再提醒一次哦，我们的影片到这边已经差不多结束啦。如果今天整个影片当中的那些题目或者是文法重点的讲义想要索取的话，请到学问英文的脸书粉丝专页留言就可以获得了，以及下周我们会分享一份生思中的英文科模拟试卷，如果想要索取这一份模拟试卷的话，记得追踪一下学问英文的脸书专页就不会错过咯。